盖棺位，天花乱坠，应该安置供安置下。好累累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形容说的天花乱坠，夸大不实。累，卖难吹，好累累。没人的嘴巴总是把事情过度美化，讲得天花乱坠，用来比喻信口开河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，谢谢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